我们小时候经常听到一句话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比较脏的地方，人家都说脏得像牛腩一样，但是看了这个水牛啊，绝对是误导。我感觉这个水牛真的是很爱干净，比黄牛爱干净多了。它们都是拉屎拉尿，都是到那个角落里面，在其他的位置都很干。不像黄牛，黄牛是走到哪拉到哪。这关了一晚上，你看这地上啊都是干干净净的，并且这个位置都很干，只有那个喝水的地方就湿一点。以前养猪的时候，猪也是这样，但是像那种小猪仔，你前期要把它定位定好，就是说从哪里喝水，哪里排便。它形成一个习惯之后，这个猪也是相当爱干净的。但是它这个牛啊，是没有教过的，进来之后就到那个位置，可能是那个位置旁边有个水槽，这个地方比较湿。像这种大的水牛也是一样，只是说它这个栏比较小，这个牛比较多，这个大牛排便比较多，栏里稍微湿一点。你前面清栏比较清润些。你清栏比较清润些，黄牛到处窝着啊！你窝得低点儿，这错的。那黄牛的啊，这么大栏的，真是的，到处都是，跟你走的，跟你选西栏。